这是一个会中国功夫的气功大师。此刻他正在教外国徒弟如何用气功救活一只尸骨未寒的小鸟。大师旋转双腿，溅起水花，双手一伸，打出层层波纹，然后用力向下一掌，死去的鸟儿被他用神奇的气功救活。大师出自武当派，5年前她和少林闺蜜黑姐因为一个男人闹翻天，在大楼之巅大战一天，胜负未分，裁判也是干饭人，一天没有吃饭，再也坚持不下去，决定把几百万的奖金对半分给他们。可是2个人都说不行。那好吧，裁判决定让他们各自找个徒弟，5年之后再一决高下。就这样过了5年，大师还没有找到满意的徒弟。金发姐不是一般人，是武林的后起之秀。她来到香港寻找老爹的下落。18年前，老爹来这里参加了一场拳击赛，之后再也没有回去过。金发姐想找个便宜的旅馆住下，却被街边的小混混骗到角落，抢走了钱包。金发姐是习武之人，一脚踢飞一个，再一蹬腿放倒一个过肩摔，非常漂亮。这一切都被大师看在眼里，奈何对方人多势众，金发姐还是被流氓偷袭，连续暴击后踢晕在地。昏迷前，她看到大师几个小动作就把混混收拾干净。金发姐从大师的小院里醒来，大师看金发姐功底不错，想收她为徒，给她即兴表演一出爱的魔力转圈圈，把刚去世的小鸟成功救活。金发姐佩服得五体投地，当即决定拜大师为师。首先从最基本的金鸡独立开始学起，无论刮风下雨都不能动，还要和这口大钟干仗。而大师的闺蜜黑姐出自少林派，她开了一家武馆，遇上一个喜欢吃棒棒糖的哪吒妹子，妹子想偷走武馆的大宝剑，黑姐的大弟子想教训她一下，摆出一套漂亮的招式。哪吒妹没有多余的花哨动作，像头老水牛一样抱住对方的小蛮腰，把对方抱甩在地，随后一顿猛踢，完全 KO。黑姐看哪吒妹骨骼清奇，3招之内把哪吒妹制服，让她做自己的徒弟。哪吒妹欣然答应，代替黑姐参加3个月以后的武林争霸赛。黑姐潜心教学，把毕生所学全部传授给哪吒妹。武林大赛的组委会从世界各地招募了一群凶悍的女汉子，有来自贫民窟的，有来自曼谷的，还有来自俄罗斯的。她们汇聚在一起，只为参加这次武林争霸赛。这位戴洗碗手套的大姐是主裁判，只要签字画押，就是签了生死状，看台上的有钱人会下赌注，这场比赛谁会赢。大师和她的闺蜜黑姐再一次见面，一上来就充满杀气，5年之约就要兑现。比赛正式开始，金发姐代表武当对阵跆拳道，这是她头一次参加比赛，不到10秒就差点被整出线，接着又被几个组合拳打乱节奏。金发姐深呼吸，打出她学了3个月的武当功夫，既有观赏性又有攻击性，几招下来就取得比赛胜利。第2场比赛，拳击对着猴拳，拳击的大块头身材魁梧，还以为他是个男人，一看这气势，猴拳的小姐姐要遭殃。可大块头中看不中用，猴拳小姐姐一火腿把他撂倒在地，当场里盒饭。比赛很精彩，选手很霸气，这位辫子姐是没有任何感情的杀手，和她打擂台赛的简直是送人头。黑姐的徒弟哪吒妹代表少林对阵以色列马卡术选手，哪吒妹抱住对方的腰不放手，一个后踢把对方整蒙圈，看台上的玩家彻底沸腾。哪吒妹骑上对手的脑袋，各种暴击把对方卷倒在地，一个360度翻转泰山压顶，再补一脚踢倒出线，取得比赛的胜利。比赛结束后，金发姐去找几个小混混拿回钱包，里面有她父亲的照片，那是她唯一的念想。小混混却要把照片烧掉，金发姐很生气，大展拳脚送他们全部领盒饭。第2场比赛是武器的较量，双节棍对战长矛，一招一式打得很出彩。长矛反手刺中双节棍，双节棍卡住长矛，简单粗暴地秒杀了对手。接下来是青龙偃月刀对阵金发姐的弯刀，手里拿着圣人的兵器，金发姐慌得一匹，两边一句话也没有说就开打。青龙偃月刀攻势很强，金发姐躲闪及时才没有挂掉，可还是被扔出去。金发姐绝地反击，打出几招绝招，把弯刀架在对手脖子上。金发姐一时心软，让对手抓住机会把她的弯刀劈断，再来一脚踢倒在地。对手慢镜头冲过来绝杀，金发姐一个翻滚打出木头刀把扔出去秒杀对手。冷血辫子姐随后出场对阵双刀大雄女，大雄女先跪地旋转扰乱对手，再一抬脚打到辫子姐脸上，辫子姐一生气扔掉兵器，逮住大雄女的手直接掰歪，再把对手重摔在地，抱起来几拳 KO。 金发姐想去救人，可旁边的保镖拉住金发姐，辫子姐手持武器结果了大雄妹。黑姐的徒弟哪吒妹使出蛮力获得了胜利，进入半决赛。接下来金发姐要和辫子姐决斗，她目睹对手如何败在辫子姐手下，来到后台不断安慰自己，稍作调整，金发姐霸气归来，
和他对战的是心狠手辣、毫无感情的辫子姐。金发姐抱着对方的腰，一个高难度翻身推倒对手。辫子姐被彻底激怒，开始强势反击，几拳打中金发姐的肋巴骨，再来一招夺命剪刀脚。金发姐努力挣脱出来，又被辫子姐踢中，血染擂台，躺在地上动弹不得。面对辫子姐的暴力击杀，金发姐缓缓站起来，用她的大长腿优势，不给辫子姐靠近的机会，一跃而起，一巴掌把辫子姐打晕在地。辫子姐被彻底打乱节奏，金发姐乘胜追击，用武当绝学打得辫子姐完全蒙圈，再加一个旋转踢，把辫子姐彻底整垮，自己也倒在地上。还好她成功进入半决赛。后台休息时，一个西装男子突然出现，金发姐因为他的黑马表现，让男子输掉了很多钱。男子想报复金发姐，说出了关于他老爸的秘密。原来呀，金发姐的老爸也参加了这次比赛，还进入决赛。西装哥当时并不看好他，结果输掉了很多钱。西装哥一气之下杀死了金发姐的老爸，他还断定金发姐这次一定不会赢。大师来到后台给金发姐疗伤，他的父亲曾经在这里被害，为了父亲，他也要打完这场比赛。大师被金发姐说服，再一次用神奇的气功治好了金发姐的伤。金发姐和哪吒妹的决斗正式打响，5年前的约定今天终于兑现。哪吒妹瞄准金发姐的软肋下狠手，金发姐一直处于防守状态，被哪吒妹锁喉逼到角落。金发姐反手一脚挣脱出来，近距离搏斗，哪吒妹不占上风，冲上去想扑倒金发姐。金发姐一个躲闪，哪吒妹差点冲出去，她奋起反击，打得金发姐满嘴是血。金发姐彻底迷糊，此时她忽然看到父亲的影子在赛场出现，似乎在给她加油打气，这给了她莫大的力量。照着哪吒妹连续几个飞腿，再乘胜追击，来一个暴力重击，压得哪吒妹喘不过气来。哪吒妹不想轻易认输，6车2坨子，被金发姐一个踢腿扔到海里洗香香。金发姐获得了比赛冠军，赌徒西装哥赶紧跑路，金发姐逼他说出真相。他老实交代，少林黑姐的哥哥，也就是武当大师的老公，是被他害死的，而不是武当大师害死的。其实大师早就知道这事，只是不想被仇恨淹没。少林黑姐想一巴掌拍死西装哥，可还是下不了手。最终武当大师和少林黑姐达成和解，双方的弟子在山下一起练功夫。这部电影名叫《血染淑女》，讲述2闺蜜因为一个男人反目成仇，真相揭晓以后又原谅彼此的故事。喜欢老胡，关注老胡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哦。